国道路间货柜车狂烧窜黑烟，车体已经被熏黑，车头赶快往前开离，断为求生。惊险火烧车意外发生在国道一号彰化北斗路段。 消防到场，急忙扑灭救援。事发在上午7点多，这部货柜车从台中出发要南下，没想到开着开着突然火烧车，驾驶拿出灭火器想扑灭，但灭不了，赶紧求救。疑似右后轮刹车系统出问题导致意外。8点25分，火势扑灭，无造成人员受伤。台中也有惊险意外，行人灯号已经变成绿灯，但路口还是红灯。有机车骑士见状，原本起步了，又赶快停下，没想到竟被后车 追撞又够衰，台中还有骑士雨天逆向，结果才刚骑到路口，居然自摔，车上载的美食全散落一地，停个红灯，忙捡食物，画面全被拍下。国道一号台中大雅路段，则有轿车疑似开启辅助驾驶，未注意车前状况，居然追撞施工防撞车，车头撞爆一地碎片，导致国道只剩 路肩能通行，苗栗投分路段则有轿车故障停在内线，也被追撞，酿成一伤，实在惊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我是李怡璇，主播工作对我来说是一秒都不能松懈的战场。张翰诺社会大众关心的议题清楚传达出来，更要求自己先是一名认真的记者，才是对观众负责的主播。更多新闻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